什么叫预测呢？现在马上就来跟你们再分享好了，因为这一段一定要教完。这一段虽然不是函数，但是我觉得也是另外一个很重要的重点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新增一张工作表，新增一张工作表。首先我们先来观看一下哦，你要做预测，你一定要有连续资料，你要做预测一定要有连续资料，因为它太重要了，所以我还要再讲一次，如果你要做预测，你一定要有连续资料。请问一下，刚刚我们这个值，这个2015年销售额，它是不是连续资料？它不是连续资料，它只有一个值，一个值怎么会是构成连续？连续的意思就是说有1月1号、1月2号、1月3号，这个是一个唯一值，可以了解我说的意思哦。一个值不是连续嘛？好，那什么叫连续？2013年1月1号的销售，2013年1月2号的销售，2013年1月3号的销售，以此类推，一直到2016年12月30号的销售，2016年12月31号的销售，这叫连续值。学号，班上的学生有学号，学号1号、2号、3号，一直到40号、41号、42号，这叫连续。好，所以我们先来跟你分享这个预测。第一件事，一样我们用折线图好了，来去观看一下哦。这里面是不是有订单的日期？因为日期是连续嘛，对不对？日期是连续，然后是不是有销售额？所以点到销售额。请问一下，因为我要看连续，是不是要点这一个了？好，所以点它。那我觉得如果看日，可能不太，老板不需要看到日，我们来去看月好了。有，在这边 2013， 我稍微把这个字稍微变大一点， X 轴，这是 X 轴嘛，所以把这个字呢稍微设大一点，方便大家来去观看一下。好，2013年1月、2月、3月、4月、5月、6月、7月，可以吗？好，以此类推，这是不是一个连续？记住哦，再强调讲一次，当我们要做预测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拿连续资料，连续资料真的很重要。你不能拿一个值，或者是那个要是间距太大的连续，我觉得也不太适合。例如说，假设我们今天拿逐年来去看你收集的资料，年度要很多很多。举例来说，像现在我们现在是不是来去看这个一个月一期，至少我们这边是不是有48个月48期我们来去做预测。那做预测哦，以前很单纯，就是画什么线，画趋势线，画完了，所以有了这条趋势线，请问你也会比较会报告了，你会怎么报告？上升趋势嘛，就越来越多嘛。白话一点，你不能讲那个太专业的哦，写论文要写那个专业，什么依照什么统计逻辑思回归。可以知道我们公司历年的一个销售呢是逐步上升，也许你讲这句话老板不太想要听，你只要讲越来越高，他就很高兴了，他也听懂了，可以了解哦。报告跟写论文是不太一样。好了，这个趋势之前应该也分享过，我现在要教的是预测趋势，知道吗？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可是我现在要去猜，请问一下，你觉得我们如果想要去猜2017年1月是多少，你觉得这样会不会比趋势更棒？听得懂哦？请问一下，假设你今天要是知道今天的股市收盘价是多少，你根本就不用坐在这边听我讲了，你就赶快去股市了嘛，对不对？
听得懂啊、哦？或者是你只要能够预测出今天是涨或是跌，不过好像它规定好像涨要涨多少个百分比，然后跌要跌多少个百分比，你要是猜得到，是不是你就可以赚很多钱了？这样听得懂吗？刚刚那个趋势之前我们分享过了，不重要，可是更重要绝对是预测。所以资管一定有那个 data mining， 现在应该是我觉得啦，以前我们都是选修，现在一定要把它改成必修。资管绝对有开 data mining 资料探勘，建议各位真的花时间去学资料探勘，就在学这些东西。好了，我现在我们这张图会不会画？会嘛？订单跟什么？订单跟销售额，然后记得用连续点两下就出来了。好，这张图很简单，重点是请用最下面这个趋势预测。好，我讲一下哈。首先一定要趋势预测加入里面，请问一下哦，当我们今天预测一期会比较准，还是预测十期后的结果会比较准？一期嘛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啦，就是说假设我纵观之前的资料，我先去预测，你看哦，它这边我什么都不用动，你有没有发现2017年的一月有看到吗？请问是不是下降到这边？它一定是依照之前的资料，不然刚刚请问趋势是不是继续往上了？你一定是继续往上猜嘛，因为它是由左下到右上，这样子的猜法好不好？这样子的趋势我觉得是它有很大的一个可信度，这个可信度就叫 R square R 平方的那个分数，就是它太不可信了嘛。你们这样对统计有兴趣了吗？这跟赚能不能赚钱有很大帮助诶。所以真的要把统计好好学，统计那个基础掌握好，你后面的大数据分析还有资料探勘人工智慧才有可能看到。好，真的要对那个统计老师真的很尊重。真的这边很重要，可是刚刚那个趋势不好原因是什么？这个预测比较好的原因是什么？他会纵观前面这几个去做出来，他觉得2017年1月是在这个地方。那如果刚刚趋势，请问2017年的1月是不是在这边？差多少？是不是差很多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他希望我们动几个参数。举例来说，这边有看到哦，十个。我觉得啦，我们不要预测这么多，我们六个就好了，六个有看到吗？套用一下，就是他分析出来一期两期，就是2017年1月2月3月有看到，通常1 2 3月是不是都比较低，然后呢1 2 3 4，他觉得4月也会低，5月有看到吗？5月就上升，你看1 2 3 4， 5月有看到，5月上升到这边，然后这个一定是1月1 2 3 4， 5月有看到哦。好，所以这边好像预测还不错吧，预测好还是趋势好？我今天开始要出作业，虽然都是良心作业，可是真的要请你们就是加到那个 LINE 群组里，因为后面这些东西你都会了以后，我也许我下一个问的问题就是请问一下，请问哦，能不能帮我预测出来2017年，因为1 2 3 4都很低嘛，2017年的5月是多少，那个值怎么算，对不对？这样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哦。因为你当在报告的时候，你当然会报告说哦，约 0.56 个百万，这是 0.5 个百万嘛，这是 0.6 个百万，所以 0.56 个百万，这是约，对不对？因为当你今天报告的时候说出来这个大约的一个数值，我觉得老板会对你更相信，而且当你今天
掌握数字的时候，你才能够更积极的来去做部署。好，我们这边其实我只有动一个地方，就是6或者10变到6，这个你不动也无所谓啦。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哦，有一个叫季节性，有看到吗？我要特别说一下，因为有些人他的数值哦，他会有什么季节性的变化。像你有没有发现，我觉得我们这边好像1到6月是低的，然后7到12月是高的，好像是这样子的情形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显示季节性，就6个月有一个季节变化，6个月有一个季节变化。但是事实上这边是什么？你要算一个季节性，应该是以12期为一个单位来去说明这个季节性。还有在这个地方，有时候呢，假如哦，某几期那个资料是暴增的，你必须要去过滤资料，过滤资料在这边略过最后几个，可以略过最后，例如说假设最后6个，假设啦，我现在先选略过最后6个套用。你有没有发现他在这边预测就不是那么准了？这样知道我现在说的那个意思，就是略过几期，真的像例如说有时候我们的资料它后面就是可能会有一些变化，你可以选择略过那几期，不要去做一个估算。好了，在这个地方应该我不能略过，因为没有那个例外的那个情形。再来季节性，假设我们现在也选择0好了，如果看不太出来季节性，你看这边是不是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可以哦。所以跟这个地方你可以找任何一年的同期去看到差不多的内容，这是我们会希望大家掌握的一个很重要的重点。好，这叫预测，记住预测跟趋势不一样。